这个双刀流真的是太帅了！各位小伙伴，大家好，我是阿宅啊，欢迎收看《拔刀剑生存》第10期。上一期的时候，我们击杀了梦魇龙，获得了一把破碎的研磨刀。那我们这一期就用这把坏掉的刀做一些有趣的事情。如果大家喜欢这个系列视频的话，一定要记得点赞关注啊！如果点赞过万的话，我们立刻更新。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把刀的修复方式。在一把断掉的刀附近放置8个宝珠就可以修复了。难道这个修复的方式就这么简单吗？当然不会啦！就算我们放齐了8个宝珠以后，这把刀也不会被修复。我们再仔细的看一下合成表中这把刀与我们身上的这把刀有什么不同？看到这个数字1000了吗？这就是重点。这个数值是拔刀剑的荣耀战魂，我们就叫它荣耀值吧。正常情况下，这个数值是通过击杀怪物时获得的经验来提升的。不过这里我们有一种简单的方法，那就是强化。强化的过程中，每次消耗1个药魂碎片就可以增加200点的荣耀值。那么强化3级的时候会消耗6个药魂碎片，就可以获得1200点荣耀值。现在可以看到它的荣耀值已经达到1200点了。然而当我们再次将它放到合成台的时候，这把刀依然没有办法进行修复。经过简单的思考，我觉得这个问题可能出现在了耐久度上。那我们就用原石对它进行一下修复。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了。OK， 成功了。修复好的这把刀叫做魔镜研磨刀，这把刀也是非常的酷啊，拥有2个技能：次元斩影、幻影剑。幻影剑前面大家都见过了，就是我身上转圈圈的这个。那么次元斩就是在前方释放出来一个黑洞，这个技能对怪物有一定的控制作用。唯一的缺点可能就是这把刀的外观比较朴素。介绍完了这把刀以后，我要给大家展示的是2刀流，腰间手持的是闪耀之星，后背上背的是研磨刀。持有2把拔刀剑的时候，我们的攻击形式会发生一些改变，除了看起来很酷以外，我们的攻速也会得到提升。这把闪耀之星我们也用了很久了，不过其中有一个技能一直没有给大家展示。这个技能的名字叫做极袭幻影剑摔破，长按右键蓄力之后就可以发射出好多枚威力非常大的剑气。这一次我们来到地狱并不只是为了给大家展示技能而已。为了升级我们手中的这把研磨刀，我们需要找到下界之星。然后在我寻找凋零骷髅的路上，发现了这样一个充满机关的捉人城堡。这里面不仅充满了机关，还有各种宝箱。虽说这些装备对于现在的我来说是完全看不上的了，不过这种寻宝的感觉还是非常的爽的。另外就是这种充满了机关的城堡，感觉就很有趣。你们看岩浆上面出地面了，又变岩浆了。这个城堡厉害的是，你每往上走几步就会发现几个宝箱。你们看这钻石剑、钻石铠甲，这属性多棒啊！再往上走就是 BOSS 了。这次的 BOSS 还是那个野兔法师，看我们秒掉他。复活了，再秒一次，又复活了，那就再秒一次。他这要是能一直复活也不错。你们看这地上掉了一地的东西，明显这个 BOSS 就富有的多呀。他还有一个单独藏宝的地方。这3个宝箱里面可都是装满了装备的。不过我能用到的除了这些宝石以外，也就只有这个护腿了。这里面的钻石装备个个都是顶级附魔。之后也是依靠我们这个带有斩首附魔的大宝剑，成功的获得了超多的骷髅头。我也没多想，那就就近吧，直接把它召唤出来杀了得了。于是我就在要塞的附近召唤了一只凋零出来。怎么说呢？这个东西吧，飞天我可以接受，可是它的攻击每一招都可以破坏地形，打着打着就给我埋起来了。好在是我们这个双刀流的远程攻击丝毫不怕它，反正从头到尾我就只重复了这样一个动作 ，biu，很简单就解决了。现在下界之星弄到手了，你们猜一下我想做的是哪一把拔刀剑？这把拔刀剑和下界之星与研磨刀有关。好了，各位小伙伴们，那么本期的视频就先到这里吧。如果你们喜欢我的视频的话，一定要记得点赞关注啊！感谢你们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了。